民进党主席蔡英文不是参选新北市长吗？他的旗帜为何大量出现在台南市？不知情的还以为他要在台南市选举呢。原来这是民进党大台南市议员候选人郭国文的点子，将两人的名字做创意组合，喊出英文挺国文，令人会心一笑，也印象深刻。我想加入啊，阿拉哥，英文挺国文。那快了，够不啦？够英文挺高的。哦，弄完那个，弄完那个什么，好各家二了，对了。哎呀哎呀，效果出乎我意料的好，哎，就是连那个星期哈，就整他小朋友，弄怎样英文挺国文，阿妈办过，因为安尼办过，然后中秀会、长寿会的朋友，也因为这样子喊出英文挺国文的方式的口号跟我打招呼。英文跟国文本身大家都是非常熟悉的名词，而且他把那英文跟国文。过去是课本的名称，它转换成人的那种亲切感，是有达到那种效果。今年大台南市议员选举，不少候选人也推出与市长候选人共同合照的照片，借拉抬自己的声势。如果名字有巧合之处，还可以大做文章。不过，能够有英文与国文的组合，还是相当少见。记者吴淑玲台南采访报道。